大家好，这边是暴躁社畜。这一集想要讲2025年股市最大的风险。大家应该会很好奇这个风险是什么，不过为了不要破题，我觉得先讲一下我实测的结果是什么，大家应该自己猜得到。这是期泰科，最近如果在看股市的话，应该看得到这一张。我在9月10号的时候全数认赔卖出，那我买进的日期是8月15，当时是觉得这个本益比低，载板涨那么凶，那它的清洗液应该也会不错的表现，所以这支是我目前为止开始当冲以来抱最久的。那9月10号的价格收在46.9吧，我卖在46.8，觉得自己还不错。它第二天就来了第一根。那后来的价格，大家现在查应该也查得到，已经上80几块了。那我当时卖的那3张呢，我都没有认错买回，我就是让它认赔到现在，然后去冲了别支。冲了别支的结局没有想象中美好，在中年股神那一集我有讲出来，被越套越深。那我讲到这边，我猜大家应该猜得出最大的风险是什么了。对，就是抱不住这一个，真的是明明它基本面没有什么问题，而且也都是赚钱的。我还想说等它营收出来，还是9月11是营收出来。总之后来我认赔卖出之后就没有看了，但是因为它还在我的自选里面嘛，我只要一打开股票，它就会跳出来，今天又一根，明天又一根，后天又一根。这个那当时这一张会让我决定抱比较久的原因是，我在7月的时候冲了很多大量。那这个也是载板的嘛，如果有在看最近的话，应该是看得到这个。我从7月中大概冲了14天吧，从它140块冲到177，它后来我记得有上200，因为再后来我觉得太高，我就不敢进去了。大家可以暂停一下，看我当初买进的是140几吧，最后在177，所以呢，我只要买抱着，就算只有一张，我也是赚3万，不会是当中的1万5。而且最后一张还是被套牢，第二天好像跳空开吧。好啦，这个就是自己觉得自己很厉害的散户乱操作一通，给大家当成一个警惕。这个坑希望只有我跳就好，看过影片的人就不要再跳了。找到一只好股票，常常抱着，只要基本面跟营收没有什么问题的话，长线应该是不会输啦。最后就祝大家股票顺利，操作都赚钱，不管你是多还是空，全部都能赚到。晚上也能安稳睡觉，不管融资融券，通通赚钱。就这样，大家再见，拜拜。